欢迎收看《未来生活提案》，我是资深科技宅懒猫，我是科技外贸协会的阿达。哎呀哇，今天干嘛？我们今天来到了一个有气质的地方，很漂亮，而且看到紫色，我就觉得很高贵的感觉。我就要破题了。我们今天要介绍的东西是音响界的精品，来自法国的音响品牌 Devialet。我们今天介绍这颗音响，自从科技外贸协会成立以来，突破外贸协会的巅峰，荣登2022年度颜值榜首产品。你对这个品牌熟悉吗？我其实在去年的时候有评测过 Devialet 的第一款真无线蓝牙耳机，然后那个时候其实我就被它的音质给震撼到，高音处理非常的细腻柔和，低音也是十分充足，又不会震到你不舒服，很耐听。我那个时候感觉就是我可以一直带着它，一直听音乐，哇，哦，好听。什么意思？很多品牌，我觉得他们都是在类似的路线上做竞争，可是 Devialet 走出了自己的一个风格。就我所知，他们家以前都是出室内用的很高级的音响，但是这一款呢是他们首次推出可携带式的蓝牙音响，然后他帮它取了一个我觉得也蛮好听的名字，叫做 Devialet Mania。其实它这次出可携带式的让我蛮惊艳的。我的想象里面就是它会牺牲一些音质，带来更多的方便性。毕竟它不能做太重，它也不能做太大，音质上一定多少会有打折。但是既然他们推出了，代表他们有一定的自信，蛮期待等下会带给我什么感受。可是，在听它到底多厉害之前，我不免俗的还是要来讲一下它的外观哦，因为它真的太美了。对啊，为什么它可以荣登我们今年度外贸协会荣誉会员啊？接下来就跟大家好好分享一下喽。讲到蓝牙音响的外观，其实我一般看到比较多都是箱型的。如果是户外走向的，就是柱状的，那圆形的真的蛮少见的。而且它是球形，球状归球状，但是为什么它能够吸引你？就是因为它设计的很简单，然后是用不同材质去交织，很有层次。它布面配上金属质感，我觉得真的很优雅。大家都说法国的女人单一件衬衫就可以衬托出她的气质。我觉得这颗 Devialet Mania 它就是给我这样的感觉。另外，我觉得它这个提把的设计也很画龙点睛的感觉，因为它就是直接设计在球体的中间，然后又是另外一种细胶的质感，它中间有这个直线的纹路，就让整体的线条很流畅。然后它的按钮也设计在提把上面，我觉得就非常利落。它有一点点运动感，我觉得就是有点那种 Space Age 的设计风格，也是这种现代跟复古的结合。而我发现它在提把下面有一个 D 的印记，很帅。我跟你说，这个也是我很喜欢的地方，因为它是法国品牌嘛，在欧洲以前不是都有各种家族，他们都有自己的家族徽章。这个 D 就很像 Devialet 的家族徽章，代表它体内就是流着 Devialet 那种高音质的内涵。Devialet 有一个特色，就是他们产品不多，就是一推出就成为经典。不知道这一款是不是又能够再成为一个经典？接下来就要进到最重要环节，就是我们来听听它的声音到底如何。哇，好，准备好我的耳朵。除了外观之外，我还是一个声音控。有时候在路上啊，可能看到一个人，还不错，长得蛮帅。可是他一开口讲话，我就想说，这个声音跟这个人搭不起来所以我觉得要配得上他这么高质感的外表，他的声音一定要很赞。其实 Devialet 自诩为声学专家，在 Devialet Mania 这个小小的机身里面，他还是拥有 Devialet 自家的专利技术。做了一些功课，加上听过他的声音之后，好像真的可以理解，哇，他真的很厉害。第一个专利技术呢，叫做 ASC 立体声主动调教。这一颗 Mania 里面有内建的4组麦克风，然后例如说我们现在在这个空间里面，它声音播出去，它就会播出去，它就会弹回来，就有点像声呐的感觉。然后它接收之后，它就会感测说，我现在在这个环境里面，可能大小大概如何啊？它就会调教出最适合这个空间的播模式。这个最大的作用应该就是你不管把喇叭放到哪边，都能够提供相对均衡而且饱满的聆听的感受。之前有听过一些音响，你在它前面听，觉得超赞，可是你走到其他地方就觉得散掉了，对，整个散掉、空掉了。等下也会来听一下它这个360度全方位的立体音效。第二个专利技术叫 SAM 专利技术。我先跟你说我的理解是怎么样。我们先各自表述一下。对，我的理解就是 Devialet 去做了一个非常大的数据库，让他去学习，所以他在播放一首歌的同时，他就会及时的校正，然后可以让那首歌的各种音频呈现出它最好的样子。
听起来已经很棒，可是我的理解不一样。我理解到他的意思是，他们的确是透过大量数据库的训练，让他们拥有 SAM 的调教技术。以前呢，他们会透过一个金色的盒子去接到 Devialet 的扣拉机上面，接到其他品牌喇叭。那接上这个金色的盒子之后，下载对应的 SAM 的数据，就可以针对不同品牌的喇叭提供更好的低音表现。现在就内建在这颗小小的 Devialet Mania 上面。为什么大家这么注重低音的表现？一直以来，我觉得低音都算是一个高阶喇叭的一个指标，因为毕竟入门级别的喇叭，其实低音是不容易呈现的，因为低音需要有比较大的单体。但是 Devialet 厉害就厉害在于，透过自己的专业技术，可以发出饱满低音的单体变更小，所以它的声音的级别跟我们视觉上看到的是不一样的。我们接下来就来真的听听看，把它放在中间，它的360度立体声的呈现是怎么样，然后放到角落，它会怎么样去主动辨识它处在的地方，然后播出的声音又会是如何呢？心得，等下再跟大家讲。我们现在进行我们第二个测试，就是要把它拿去小角落。OK， 这里。好空虚哦。它没有那个充满整个房间的。哇，这边也还是很饱满。好哇，我还在余韵犹存啊。其实你还是感受出来，如果这个小家伙如果就在你身边，还是会觉得他再明显一点点。可是如果放在不管是那边或者那边的时候，整个声音基本上都还是平均而且饱满的。像我们刚刚放的歌节奏有比较强的，哇，那整个气氛，对，气氛制造者。而且我自己很喜欢它有一个 push 低音，很弹呢。那个视觉啊，拜托。阿赞，那你觉得刚刚的360度你感受如何？我觉得超赞，突然想到一个安全气囊的画面，你一播声音它就填充整个空间。觉得如果真的这台是放在家里使用的话，我早上起来泡杯咖啡，放个音乐下去，哇，它能够瞬间改变一个空间的气氛。这个就是真的感受蛮不一样。我记得我家里的 Marshall 啊，放出来的时候，我会知道那个 Marshall 在那边在放歌。刚刚用这个放的时候，我是感觉这个声音是充满整个环境，它是没有方向性的，感染力跟沉浸感真的差蛮多。所以我觉得它的360度全方位立体声真的是有立体，很棒，给过。那它放在角落呢？关于它 ASC 立体声主动调教，因为你刚刚其实有提着它到处走来走去，所以你们觉得感觉如何？我觉得刚刚懒波提着它去到角落的时候，突然会感受到一个距离。OK。可是过没几秒就会恢复原本那种很洪亮辽阔的感觉。我刚提着它的时候啊，我发现我走到不同的地方，因为我就在它旁边，所以我知道它在做改变。它对前面发出的声音跟后面发出声音的比例，其实是有一点在做调整。真的吗？对，蛮好玩的。例如说，我站在那个角落的时候，我会感受到它前面好像送出更多力道；站在中间的时候，它又会做回那种对四周放出声音的感觉。如果放到角落的话，它会启动它后方的那个单体，支持它前方的音域的扩散，强度会更好。厉害。OK， 哇，来到结尾了，好听，真的很好听。这两个兄弟长得又好看，那个 push 的低音，真的好喜欢哦。这是听觉的震撼加上视觉的震撼。它有黑色哦。如果是你会选哪一个？我会选黑色的吧，因为我就是容易把东西弄脏啊，然后黑色比较低调的感觉。因为它其实是可以携带式，想要让我们带出去。如果是我的话，我那时候就想象，如果我去露营的时候，带这颗出去，超赞的耶。我的话就是带去朋友家。Tim， 你会想带他去哪里呢？滑板啊，对，没错，滑板啊。滑板的时候，要是那个带音响的人没来，我们很空虚耶，多空虚啊！哇，这个安静的夜晚。它另外其实还有一款就是巴黎剧院的特制款。巴黎剧院这个银色的地方就会是24配金，然后这边上面就会印歌剧的英文 Opera。如果喜欢更 bling bling 奢华感一点的，可以选择那个特别版本。然后那个特别版本它会附无线充电盘。那另外它的续航可以连续播放10个小时哦。另外它有 IPX4 防泼水的功能。Devialet Mania 它这一颗音响就是可以让你携带出去，大家也都亲耳听到它的音质非常洪亮。它的
音质非常的好，然后它整体透露出一个跟其他品牌就是不一样的气质。那有一个很重要的特质就是它的低音。JBL 的厉害的地方就是用这么小的体积发出更大的单体才能做出的音效的效果，而且他们家的低音不会太重，又很有弹性，听起来非常舒服，很耐听的感觉，我真的会被它吓到。可是有一点我还是不免要讲一下，就是它其实是没有2颗连线的功能，像是我们曾经教过其他品牌，其实它可以多颗多连线，环绕效果会蛮好的。可是 JBL 的 Mania 它有360度的声音效果，一个打10个，对，它也真的耳听为凭啊，听听看到底是不是你喜欢的那种感觉很重要，因为不是说它高级就对你来说是好东西。我觉得 JBL 的 Mania 这一颗音响呢，在各方面表现真的都很平均，很不错。如它的名字一样，它的声音是很辽阔的，所以如果你喜欢这种感觉的话，非常推荐可以来试试看。希望大家如果真的你有来柜上试听，你的感受如何，可以留言让我们知道。那你觉得就你这个音乐咖来说，你自己在挑音响上面，可不可以给大家一些建议？那喇叭其实基本上你要看你的聆听需求是什么。如果你是喜欢看电影，希望能够带来更多的立体声，注重方位的呈现的话，可能就不是选择这样单颗的喇叭。可是如果你单纯就是希望听音乐，然后带来好的音质，那像这样辨析的喇叭，尤其是 JBL 的 Mania，我觉得就是很能够满足这样的需求的。那如果你要去听喇叭的时候，你最好的是，你准备你平常常听的音乐自己带过去，你才知道你自己平常听的感受跟你现在想买这个新的喇叭，它们之间的差别是哪里。而且其实建议的还是你带自己习惯的讯源去现场去做播放，听听看，可能店家里面会有更高音质的音讯的来源，那你回家放达不成同样的效果，那你可能会说啊，我是不是买错东西了？其实不一定。那另外就是你也可以试试看不同的曲风在你想买的这颗喇叭音响上面表现得如何，因为他们可能不同频率上在同一颗喇叭上会呈现出不同的个性。另外还有就是注意环境啦，自己在家里听的时候，你自己的房间、客厅的大小是不是跟现场环境是类似的？像 JBL Mania 它是有360度的效果的，现在我们在这个视听室里面听，哇，效果非常的棒。但是像如果阿三他希望带到户外去的话，那可能可以询问一下店员，它实际户外播放的效果是如何。OK， 以上的建议就提供给大家做参考。对这颗喇叭如果有任何的疑问的话，欢迎留言跟我们一起讨论起来，我们会尽力做回复的哦。今天节目就到这里喽，如果喜欢我们节目的话，记得按赞、订阅、加分享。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